我都已经有放在云端上，所以各位可以从这个程式码展开来，可以看到这边，哦，那大概就是九者乘法表的，哦，然后还有万年历的部分。那么万年历的部分哦，还没有结束，我刚刚讲到，你上面还可以增加哪一年哪一月，它会自动帮你显示那一年的这个位置是正确，就一要把它放在礼拜五的位置，哦，然后显示它总共多少天。哎，如果可以，那你这个万年历应该就可以 work 了哈。那以后当然你要做制定，在 Excel 里面制定一个，比如说行事历的话，应该就会更简单一些些了哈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是直接再来看，就是我们的就是第三个部分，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切割名字了哈。那为什么要先讲这些？因为如果你不懂的那些东西的话，你可能会做不出来。那我们首先来看啊 ，index 先不要用好了。比如说我现在抓的位置，我先放在这边，位置一定是1到5嘛，啊，1,2,3,4,5， 然后往下的话一定是6,7,8,9,10， 对不对？好，那如果说按照刚刚的逻辑啦 ，OK， 我们先不要做 index， 因为我怕 index 你加上去你会没办法理解，所以呢，如果我要做出刚刚的效果的话，就是 current 有没有一样嘛？对 ，current 然后怎么样呢？确定，然后必须先减掉多少？先减掉。现在在3嘛，对哈，先减掉，因为我要1的位置，减掉多少？减掉 2， 按打勾，它会是 1， 那你向右填满的话，它刚好1到 5， 但是你向下填满，它一定会怎么样？还是1到 5， 所以必须怎么样？再加上什么？它的倍数，啊，它的倍数是几倍呢？就5倍嘛，对，所以是乘上 5， 啊，谁乘上 5？ 一定是 row， 好，所以习惯上这样，我自己打 row 了，啊，我现在已经很习惯，刮胡之后先把它归零，因为第一次不加上5的倍数，所以它现在在第一列嘛，所以减一，它先把它前后刮胡，这个已经把它当公式来看的了哈。反正就先不管它了，反正你在哪一列，我就把它减掉多少就对了，乘上多少，乘上5就好了。OK， 应该懂那个逻辑了哈。啊，这个逻辑很好用啊，为什么？以后你只要单栏跨多栏，用这个方法一套用，马上事情就搞定了，非常好用。而且我现在已经把它当成是一个公式来背了。背起来以后打勾之后，然后呢向右向下，哎，问题就解决了，一到三十，有没有？那这个其实跟这个什么关系呢？因为哈，它这个范围呢，如果用 index 来抓的话，我需要知道的栏一定只有一栏，但是列的话呢，刚好是第一列、第二列、第三列、第四列、第五列，哎，那是不是说呢，我可以把这个公式怎么样剪下来？剪下来之后呢，再重新插入一个什么 index， 这个 index 呢，我可以怎么样呢？先给它一个 range， array 就是指的是这个 control shift 向下，就是整个范围了哈，就是 A1 到 A27， 然后先把它锁起来，因为等一下会向右向下，所以两边都锁，栏跟列都锁。那列的讯息的话，栏一定是一栏，为什么？因为呢，这个指的是。你的对照表来源，因为只有一栏，所以不可能有第二栏，所以栏一定是一。那会改变的是列，所以把列的讯息贴上去，按确定，向右，向下，做完了。不过哈，最后会有什么 REF 参考不到？为什么？因为没有东西。那当然，如果说你要再吹毛求疵一点。你要不让 REF 出现的话，应该懂的意思吧？啊，这应该没错了哈。高一美乘二水乘小美，有没有？刚好高三，哎，刚好就是单蓝变五蓝的嘛哈。那最后这个当然，如果你多出来怎么办？如果你没有别的招，就 delete 掉就好了。OK， 好，那他如果你想说，我这样子，不过你还是会想说吹毛，不过很简单的，你就再把它剪下来，再剪下来做什么？插入一个逻辑判断，这个好像前面有讲过了，在那个逻辑里面有 if error 有没有？就这个啦，这个就是说，如果你有发生像什么 value 错误啦，或者 not available 啦，或者 reference 错误的话，它会帮你过滤掉，所以你把它贴上，过滤一下，如果有错就给它什么空字串，这样子的话哈。按确定哦，你向右向下多一点都没关系，放开会怎么样都不会出现了，为什么？
因为它会帮你把它过滤掉，有没有？这个 if l 这个还蛮好用的哦。那其实 if l 就是 if、以前是用两个函数啦， if 加 is l 啦，不过现在用这个 if l、一个就好了，比较简单、OK， 这边的话贴上然后过滤掉，如果产生错误就给空字串，如果没有错误就把原来的值给丢进去，这样简单多了，有没有按确定？大功告成、所以应该懂那个逻辑吧，所以如果你刚刚懂的那个万年历那个逻辑，那你再来看这个应该会简单多了。可是如果中间没有讲、我发现可能很多同学会一头雾水，奇怪这怎么会这样子呢、所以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分成三个阶段来理解，一就是这个，有没有？就是先把它一到五先做出来，一到五，然后一到三十，有没有？这个做出来之后把它剪下来放在哪里呢？放在 index 里面的中间的列的位置啊，蓝的话啊，都跟你讲这个到这里了，蓝的话呢只有第一栏、然后这样的话应该就会简单多了、OK， 所以这边的话是范围，然后它的位置，列的位置，再来就是它第几栏，一定是只有一栏，指的是这个的第几栏， OK、那这个地方的话我想各位先试试看，然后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一下、那公式一般都会比较冗长啦，不过一般也不会说做一次就做出来，所以呢如果说你以后遇到比较复杂的那种工作上应用、通常都是先做一部分再扩充，你可以把那个公式剪下来再贴进去，剪下来再贴进去，所以很多那种非常复杂的公式、绝对都不可能一次做出来，一次做出来那真的太厉害了，太神了，所以那些公式呢通常都是再剪下来再贴回去，剪下来再贴回去，所以你要做很多复杂的这个结果、也不是问题啦，不过特别注意就是你一定要熟悉了、像我们刚刚的讲的那个 color 跟 row 啦、你如果这些观念都有的话，以后你要去取得你的、资料的哪一栏哪一列就会、变得非常简单，也就是这个范例呢是单栏转多栏，但是如果将来你要多栏转单栏可不可以？当然也可以啦、反正就是你的工作不外乎就是转来转去嘛、那只是说把它放在你需要放的位置上面，那如果你不用这些方法的话，你不会这些方法、我看、这个工作其实是非常、非常花时间的、所以这些方法你如果懂得会用啊，里面我们大概就是最重要用到的就是 index 加 current 栏、再加上 row 这三个函数、